大家好，我是乔姐，一个有着10年育儿经验，同时还从事中医推拿的宝妈。在带孩子这方面呢，我一直信奉的是让孩子在健康的环境下成长，所以只要危害孩子身体健康的，我都会避免。就拿宝宝生病来说，作为一名中医从事者，我都是采用老祖宗留下的传统方法，食疗或者推拿手法调理，不仅效果非常好，还能大大提高小孩体质，减少生病频率。做法也简单，基本像这些小病2天就能调理好。同时这些年我也帮助了上千位宝宝提高了体质。同为父母，我非常乐意帮助大家。最近很多家长都在为宝宝咳嗽而烦恼，于是都来问我，于是我就将我家宝宝咳嗽使用有效的小方推荐给大家，我宝宝每次吃这个的就行。乔姐就将这个方法分享出来，家长们可试试。准备食材：黄皮枇杷、冰糖调理风热咳嗽。2. 把熟了的枇杷洗干净，去掉皮和果核。3. 锅里加水，放入处理好的枇杷，烧开后小火煮10多分钟。4. 然后关火加适量冰糖，焖数分钟，冰糖化开入味。5. 待焖凉就可以喝了。枇杷可以就着糖水一起吃的，因为枇杷去皮后容易变黑，所以尽量去皮马上煮开就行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